时习之，不亦乐乎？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人不知而不愠，不亦君子乎？有子曰：其为人也，孝悌而好患上者，鲜矣。不好患上而好作乱者，谓之有也。君子不本，本立而道生。孝悌也者，其为人之本与？子曰：巧言令色，鲜矣仁。曾子曰：吾日三省吾身，为人谋而不忠乎？与朋友交而不信乎？传不习乎？子曰：道千乘之国，近士而信，学用而爱人，使民以时。子曰：弟子入则孝，出则悌，谨而信，泛爱众而亲仁，行有余力，则与学文。子夏曰：贤贤易色，事父母，能竭其力；事君，能治其身。与朋友交，言而有信，虽曰未学，不必谓之学矣。子曰：君子不重则不威，学则不固主忠信，无有不如己者，过则无惮改。曾子曰：慎终追远，明德归后矣。子禽问与子贡曰：夫子之于是邦也，必闻其政，求之与，必与之与。子贡曰：夫子温良恭俭让以得之，夫子之求之也，其诸亦乎人之求之与？子曰：不在观其志，不默观其行，三年无改于父之道，可谓孝矣。有子曰：礼之用，和为贵，先王之道，斯为美，小大由之，有所不行，知和而和，不以礼节之，亦不可行也。有子曰：信尽于义，言可复也；恭敬于礼，愿此路也。因不失其亲，亦可忠也。子曰：君子食无求饱，居无求安，敏于事而慎于言，就有道而正焉，可谓好学也矣。子贡曰：贫而无谄，富而无骄，何如？子曰：可也，未若贫而乐，富而好礼者也。子贡曰：诗云：如切如磋，如琢如磨，其师之谓与？子曰：是也，师可与言师已矣，告诸往而知来者。子曰：不患人之不己知，患不知人也。论语学而篇第一第二遍。子曰：学而时习之，不亦乐乎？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人不知而不愠，不亦君子乎？有子曰：其为人也，孝悌而好患上者，鲜矣。不好患上而好作乱者，谓之有也。君子不本，本立而道生，孝悌也者，其为人之本与？子曰：巧言令色，鲜矣仁。曾子曰：吾日三省吾身，为人谋而不忠乎？与朋友交而不信乎？传不习乎？子曰：道千乘之国，近士而信，学用而爱人，使民以时。子曰：弟子入则孝，出则悌，谨言信，泛爱众而亲仁，行有余力，则以学文。子夏曰：贤贤易色，事父母，能竭其力；事君，能治其身。与朋友交，言而有信，虽曰未学，不必谓之学矣。
子曰：“君子不重则不威，学则不固主忠信，无有不如己者，过则无惮改。”曾子曰：“慎终追远，明德归后矣。”子群问于子贡曰：“夫子之于是邦也，必闻其政，求之与，必与之与。”子贡曰：“夫子温良恭俭让以得之，夫子之求之也，其诸亦乎人之求之与？”子曰：“不战观其志，不默观其行，三年无改于父之道，可谓孝矣。”有子曰：“礼之用，何为贵？先王之道，斯为美。小大由之，有所不行。知和而和，不以礼节之，亦不可行也。”有子曰：“信敬于义，言可复也；恭敬于礼，愿耻辱也。因不失其亲，亦可忠也。”子曰：“君子食无求饱，居无求安，敏于事而慎于言，就有道而正焉，可谓好学也已。”子贡曰：“贫而无谄，富而无骄，何如？”子曰：“可也，未若贫而乐，富而好礼者也。”子贡曰：“诗云：‘如切，如磋，如琢，如磨。’其师之谓与？”子曰：“是也。时可与原师已矣，告诸往而知来者。”子曰：“不患人之不己知，患不知人也。”公说弥勒救苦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归亲，灵宝齐鲁灵山地，莲花印证考三圣，落在中原三星地。大正四川王桃心，天真收远挂圣号，等待时至点神兵，云雷震开不及途，天下神鬼不安宁，亲在人天中华母，九年圣教归上圣，天花老母垂玉线。收元显化在古东，南北两极连中序，混元古册在中央，老母降下通天窍，无影山前对河童，婴儿要想归家去，持念当来弥勒经，用心持念佛来救，朵朵金莲去超生，是得西来白羊子，香河点铁化成金，每日自心常持念，三灾八难不来侵，要想成佛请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修听邪人胡说话，劳孙一马念无声，老母降下真天咒，用心持念有神通，满天星斗都下世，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城隍来对号，报是灵童查得清，三官大帝慈悲助，赦罪三朝救众生，救苦天真来救世，清点文部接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四位菩萨救众生，锦鲤三十六元将，五百灵官紧随跟，扶助弥勒成大道，保佑香河得安宁，北方真武为将帅，青脸红发显神通，折起皂旗遮日月，头顶僧罗七宝星，威震北方为帅首，肃清诸恶化甲兵，搭救猿人香儿女，火光落地化为尘，四海龙王来助道，各驾祥云去腾空，十方天兵护佛驾，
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两道归家去，转到山崖弥勒真，吾皇敕令即下身，收拂燃炎归正中，来往照下真言咒，传下当来大藏经，因而刹女常持念，邪神不敢来近身。持念一遍神通大，持念两遍得超生，持念三遍神鬼怕，往两邪魔化为尘。修持劫内寻路径，念起真言归佛力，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空一空再空三空四空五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十空十汉祥祈福诵经回向文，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姓名。玉芝，报长名。敬女洪诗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回向于天地，回向于天地，回向于祖先，回向于祖先，回向于父母。回向于父母，回向于子女，回向于子女，恳叩请辞，弥勒祖师，南海古佛，济公活佛，月慧菩萨，慈悲作主，祈求战争止息，世界和平。祈求战争止息，世界和平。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世所至达，圣慈昭格采纳，世所至道，圣慈昭格采纳。南无当来下身弥勒尊佛，南无当来下身弥勒尊佛。南无当来下身弥勒尊佛。谢谢各位前贤大德，谢谢诗婷，谢谢。谢谢世如导读，谢谢，也谢谢各位点传师、各位灵任、各位前贤一起诵经回向哦。晚安。好，大家晚安，再见。再见。感恩了。感谢前贤慈悲，感恩晚安。感恩护前的慈悲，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各位点传师、各位灵任、各位护灵任、各位组长、各位坛主、各位讲师、各位前贤们，大家晚安。